有雨水回收系统的一个机房。然后在这个机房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我们会有2台加压泵，然后把相关的那个外围的雨水呢，就是会抽到我们这个机房里面来，然后在我们这个处理的这个罐子这里进行一个雨水的一个处理，最后进入到我们的水箱。我们这个水箱的话呢，整体的那个收集的雨水量的话，大概是在30个立方，然后30个立方的话呢，会供应到我们整个高安湖体育公园的那个相关的绿化的一个喷淋上面。